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阿伦才的、这个、生活，我们又要开箱喽。今天是一个阿伦才蛮期待的一个日用品哦，咚咚咚咚。嗯、好，这一个是什么产品呢？ 叫兴旺 T 零二调节对折躺椅，跟我身后的这一张呢，其实是很类似的哦。但是由于用料的不同呢，这一次的这个产品呢，价格就被拉到了比较低咯，是一个比较入门级这样子的一个露营椅子哦，一百多港币的售价哦，谁能抵挡得住呢？好，我们马上来看一下啊，看 首先呢，先跟大家说一下它的货号哦，C N K 二五五零 J J 零一二燕麦米的这个颜色哦，哦，二五年的这一个新产品哦。好，为什么价格会降低呢？首先呢，它的骨架呢是用铁制的哦，就是有这一个啊涂层或者是有油过漆的这个铁管。 还有它的布料呢，也是相对来，相对于我背后这一张是比较薄一点的布料。还有一些不同的感觉动的地方，比如说这一个扶手，这一款旧的扶手呢是铝制的，这个是变成了实木的一个扶手。好，打开来，噔噔，是不是很漂亮呢？这个颜色，燕麦米的这个颜色。好，我们来好好看一看哦。 完全不需要组装哦，就是直接打开来就直接用。好，前辈先让一让。嗯，怎么看好，完全不需要组装哦。就是这一张叫做“兴旺 T 零二”的这个。 好，两张椅子摆在一起，大家看到吗？有什么差别呢？哦，其实这一张椅子呢，相对来说呢是略略高了，我看大概有十个 CM 这样多。好、哦，枕头呢看起来呢比较大个哦，哦，但是其实感觉摸起来就不一样，这个是感觉比较厚，但是其实它的海绵会软一些些。这个虽然薄呢，但是海绵基本上比较扎实一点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扶手的位置也蛮靠近的。 好，首先我们还是先看一看这一张新款的吧。好，大家首先注意到吗？这一个呃、嗯、扶手呢，就是一个实木，应该是榉木这样子的一个实木的扶手哦，是比较偏深深色，非常温暖的一个啊褐色。嗯，整个打磨呢是非常的顺滑哦，完全没有这一个刺刺哦。 感觉是有上过一层这个保护漆的。好，整个铁管呢，啊，颜色呢，大、啊、到妈是这样子的一个深深灰色的这样子的一个铁管。 哦，总共呢就有四个这一个高度的调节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呢，它的这个脚下面的部分呢，其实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塑料的一个底垫哦。好，总共有四个这样子的一个塑料的底垫。好，这里呢还有一个横杆哦，就是可以有一个加固的一个效果。好，还有什么可以看呢？ 然后后面的部分呢，就是这样子哦。其实它还有一个特色，就是它的这一个枕头是可以拆卸的，这样子的一个枕头哦。看到吗？如果拆了过后呢，没有这一个螺扣的这一个枕头呢，就变成这样。当然是有这一个螺扣的话，看起来就超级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超级很多很多啦。哦，毕竟这个年代品牌还是很重要的哦。 好，我们再看一下一些细节的部分吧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一个骨架呢，啊，就是这样铁质的这样子的一个骨架哈、啊。这里是一个塑胶的一个连接件。好，后面的部分是长这个样哦，所以这有一个很大的一个魔术贴，可以把这一个靠头啊拆卸下来，就可以把它放在腰部的地方。然后连接的地方这样子。好，还有这个挪克的。 字样是非常醒目、非常漂亮的、哦。我、嗯、们再看一下这一个木纹，嗯，是可以看到这个木的纹理哦，也是非常漂亮。哦，前面这里呢有做一些斜面的一个处理哦，是非常顺滑的。嗯，有四个可调节的这个位置。好，它的布置呢，让它摸起来就真的比啊另一款它的大哥。 就来的啊，薄了许多哦。好，就是这一款呢，是一六八零 D 这样子的一个厚度哦。嗯，大家仔细看一下，看得到它的纹理吗？嗯，再看一下这一款呢，是六百 D 啊，所以整个厚度的差别是至少有几乎到三倍的差别喽。哦，好，嗯，整个制作的这个质量呢，怎么说呢？看得出这一个的啊车工。 也算工整啊，但是感觉上这些细节的处理哈、啊，还略略差过这一个老大哥哦。那、嗯、这些细节的处理可能并没有啊做到这么漂亮。嗯，但是这一款呢，可以看得出它的这个车工呢是对得起它的这个价钱了。 哦，而且就是这一个老款呢，是全铝的整个整个框架哦，而且这个旁边的这些连接的地方啊，都是金属材质，啊，这一个是为了把这个价钱压低呢，啊、有一些差、啊，这些连接件呢是塑料的，嗯，但是呢，应该也不需要太大太过担心哦，就是不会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，说了这么多，现在来坐上去看一看吧。 好，一坐上去呢，其实其实第一个可以感觉到的不同呢，就是这一个椅背哦会更高，就刚才说到的它，它它的椅背呢大概会高大概五到十个 cm 左右，嗯，所以呢就对于那些高度更高的，比如说一七零或以上的人呢，会更加的友好哦，因为完全把可以把这个头给支撑到。 好，所以整体的坐的感觉呢，就是跟这个啊原本的这个铝杆的相比呢，它的坐姿其实会更低一点点哦。大、啊、家看得到吗？可能大概会有差别一到两个 CM 这样子的一个差别。好，好，还有一个可以体会得到的呢，就是其实这一个啊，它的这一个坐的部分呢，其实它的深度。 会比之前的这个铝杆款的来的短一些哦，嗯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吗？那在同样的平面的情况下呢，这一个啊、呃、铝杆款的呢，大概它的深度会多，大概可能五个 cm 左右吧，我觉得，嗯，所以做起来呢，其实是铝杆款的这个卡会更舒服，因为它可以比较好的啊支、呃、撑到这个大腿的部分。 嗯，但是呢，以这个一百多马币的这样子的一个价位来说呢，啊，这样子的一个舒适程度其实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嗯，好，这个就是刚才我说的它的这一个椅面的这一个深度呢，可以看得到吗？嗯，那个铝杆款呢，其实是更深哦。好。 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不四个可调节的这一个档位的一个差别。好，所以现在目前呢，两张椅子呢都调到这个第一档，就是最直的这一个档。所以可以明显的看得出呢，这个 T 零二的这个椅子呢，它的斜都是比较斜的。哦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就是这个啊，T 零二的一档呢，其实就相当于这一个铝杆款款铝杆款的这个二档。 好，我们再往下调一调，调到最第四档给大家看一看。好，大家看到吗？在第四档的情况呢，啊，这一个呃 T02 这一款椅子呢，看到吗？它的斜度呢就明显的比这个铝杆款、铝杆款的啊更斜一点了。嗯，感觉目测可以到达大概可能呃一百六十度到一百七、一百五十到一百六十度这样子的一个斜度吧。 哦，一百八十度就是躺平啊。哦，嗯，所以呢，可能想要躺着更舒服的这一个朋友呢，这一款可能也是一个蛮不错的选择。嗯，这就是它啊的最低档的这个部分啊，所以总共呢有四个可调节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哦。嗯，所以铝杆款的呢，相对来说呢不能躺着这么斜啊，所以就椅子这个东西就看个人喜好咯。 嗯，好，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这一张椅子折叠起来呢，其实是非常的平，非常的扁平哦。看到吗？整个情况是这样子的哦。好，最后再跟大家补充一点呢，其实这一个新款的铁框的呢，它的坐姿呢会更矮一点点哦。跟这一个比起来的话，可能大概有一个呃两个 CM 这样子的一个差别哦。大家看得到吗？ 它的坐姿会更矮一点点，嗯。好，我最后再补充一下，其实这个铝框的呢，其实它的这个坐的深度会比较深哦。这一个新的这一个啊的话，它的这个坐的那个深度就是会略略短一点。好，当两张平放的情况下，我们看一下后面，嗯，大家看到吗？就是。 这个铝框的呢，相对来说呢，就是做的那个位置会更宽一点。好，就让我用车评的方式跟大家分析一下吧。好，就是正常的情况下呢，嗯，大概嗯大腿会出来一个拳头这样子的一个位置。像这个呢，嗯，大概就出了可能一个拳头半吧。 哦，可能大概就是相差了一个一寸左右这样子的一个深度的一个差别，所以坐上去的感觉会有一些不一样哦。好，今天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录音用品开箱，拜拜、哦，我们下次见。